首先，选择鸭嘴梨，要皮薄饱满没疤痕的，先在3/4的位置横切开顶部，做成一个盖，然后利用工具刮走梨心，放入1颗相约方糖大小的冰糖，用梨盖盖好，放入一个较大的碗里。准备蒸锅，水滚之后放入鸭梨，先用大火煮15分钟，然后转小火炖煮30分钟就完成了。如果煮给小朋友吃，把雪梨爆皮才炖煮会比较方便的。注意，如果有风寒引起的气管炎和咳嗽，千万别吃。谢谢观看，喜欢的话欢迎订阅、按赞、分享我的影片哦。我们下部影片见。